家好，我是 Yoshiko 老师。看到很多同学到我们精英来就读的人数日益增加，我真的很有感触。十年来，看到很多同学非常努力的在学习日文，有些同学本来怀抱着要到日本去留学的梦想，可是呢，因为家庭经济的因素无法如愿，他还是非常不屈不挠的在我们精英就读，学成之后顺利进入日商公司工作，因为他的日文能力真的很不错，后来被派到日本实习两年。那出发之前，他到精英来看我，告诉我说他的梦想即将实现了，我们两个非常感动的抱在一起，有时候甚至会为他留下高兴的眼泪。有些同学呢，他事实上只是想说兴趣学学看而前来报名，可是之后成绩却出乎意料的非常好，那父母亲也因为他的努力帮他准备了一笔费用，让他到日本能去继续进修。现在更有一些在台湾就读大学的同学，因为他们在日本有姐妹校，以交换学生的身份到日本去留学一年，成绩真的是很不错，所以被留在日本继续攻读硕博士的这样的例子比比皆是。十年来，在上课的时候，虽然要付出非常多的心力以及体力，尤其长期教学对喉咙会产生些许的损伤，可是我看到同学这样子的成就，我自己也觉得非常有荣誉感，甚至呢，比一般在学校教学的老师更觉得很满足。我觉得学习日文最重要的是要注重发音，还有音调，还有背单字。因为文法的部分会随着老师的教学功力不同而有明显的差异，但是我自己的经验来看，很少有学生在课堂上是因为文法而听不懂的。那有些学生呢，他因为对日文非常的有兴趣，可是在背单字的这个部分他是比较没有下功夫的，这是我们当老师比较担心的部分。很多同学他想要到日本去留学，这种心意我非常的知道，因为我也是从日本留学归国的老师。那但是在日本的这个私立大学的这个学费呢，它贵得吓人，所以如果没有办法成行的话，对家庭或者是对他自己的心境会产生很大的影响。我觉得这个部分是同学要就是没有在台湾学日文而直接到日本去选择就读的时候必须考虑的事情。我真的衷心非常的建议我们的同学能在台湾学习短期的日文之后再考虑到日本去进修。现在很夯的一件事情就是说到日本打工度假的这件事情，很多同学他事实上怀抱的很大的希望，但是日本现在经济的条件是不是真的有那么多的工作机会可以让我们的外籍学生来贡献他的劳力，我觉得这个现实面是必须要去考量到的。我也非常建议我们的学生说，在台湾如果说你可以把你学的日文很认真的念到某个程度之后，你到日本去，那在日本的生活面来讲就比较不会有产生很大的问题。那如果说我们真的是已经在台湾学日文的同学，或者是你已经学习一段时间之后，那我真的非常建议你可以常常到日本去观光旅游，那甚至如果说你有短期游学留学的计划，那时候再开始也为时不晚。